这是在大旱中找到一处救命水源，利用水管引流下山，然后我在干枯的小溪找了处凹地，做了个溪流池，用来临时暂养溪流里快要被干死的冷水鱼苗。这不，我这里又遇到了大旱，小溪基本上断流没水，溪流里面的冷水鱼苗死了一片又一片，养鱼人简直破大防。这回我就替兄弟们把鱼苗救住了。野外3点水养鱼救助计划正式开始。干旱的季节要找一处水源简直太难了，好在有村民指路找到了一个。野外像我这样背着一卷水管沿着山沟往上爬，其实也是很危险的。这里可能是作为仅存的一处水源，会吸引各种动物过来。如果万一遇到毒蛇，都来不及反应，多少有些不安全因素，所以不建议一个人上山接水源。清理好水源，我就开始铺设水管了。这次拿的是2.5的水管，引流估计是刚刚好。就是这水管弯弯绕绕的，总是拉不直，需要用手使劲的旋转，太费力了。引流3点水最后一步啊，把这个冲刷形成的小坑清洗一下，清理出这底部沉积的植物残渣。这个位置有个凹槽就好，我觉得可以把钢筋磨成针的家伙叫过来，在这磨一下。不行啊！至于如何摆放水管和蓄水，我还是选择最原始的方式，采摘收集一些青苔，像我这样子包住水管上下，用石头压住即可。其余的缝隙也可以用同样的办法堵住就可以了。山泉水通了，接下来利用这里天然形成的凸下去的地形，做个原生水池。先把这里尖锐的石头清理出来，然后拔掉这些野草，平整一下需要使用的地方。大致清理出场地后，下面其实还是有很多尖锐的石头的。接下来把这些细沙利用起来，铺满所有面。类似天然的土工不一样，可以很好的保护后面要铺的一层塑料膜。那种砂石膜太薄了，只能用这种厚度，可惜了，这么好的热度我没把握住啊。上次我在搭建户外鱼池的时候，老朋友叫我底部铺一层鹅卵石更好，这是我听劝，直接安排。一个完美的原生池肯定是看不到一点现代痕迹的，所以这些薄膜边缘也是一样，用细沙埋了收口。兄弟们看一下完美的伪装。接下来这里我们就要造景了，看我身后啊，所见即是造景材料。大家发现没？最近画质清晰多了。这不，最近换了新手机，拍视频就是好。大家换新后旧的都是怎么处理的呢？像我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都会叫转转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那台15还卖了3900多，吃着饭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省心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转转上门回收就对了。还是老传统，老演员少不了，太阳能又重灯安排上。毕竟水池里面除了泥巴也没啥吃的东西了。现在顶部拉一根细绳，用来固定黑光灯。确定好离水距离，就像我这样子固定住就行了。太阳能电池板嘛，就放在光线好的大石头上面。看来并未漏水啊，之前的担心多余了。再采摘一些绿植种在水池里，这样看起来不至于太单调。最后测试下黑光灯就大功告成。还别说啊，真有意外的收获。这个时候咱们山里的野果也蛮多的，很多都成熟了。这个是熟了。一口闷，好甜。看一下，这是我们居住的第一批鱼苗，那个水潭都被晒干了，全部都是细石斑和马口。兄弟们，只要给我24个小时，这个水就会变得清澈见底，完美的一个水池。第二天清早，我又在小溪发现了快要干死的鱼苗，捉了一些放入桶里，这起码要接近100尾，长大了不得有10斤鱼，继续放入水池养着，等待雨季来临。我仔细看了一下，这小鱼苗都躲进枯木里面去了。这边还能看到几条细石斑鱼苗。当然了，黑河虾还得安排一些进去啊，谁叫它们是移动的活饵呢？接下来这段时间我就多在干旱的小溪走一走，如果发现快要干枯的水潭，就把搁浅在里面的鱼苗全都转移到这里养着，坐等枯水期结束。